哦，这车挺漂亮的。诶，这不尹队长吗？这换车了呀？这啥车啊？三个叉没看见啊？3个叉呀？这多少钱啊？哎呀，不到100个 W，到多少钱20多个小 W。20多个小 W 啊？你这20多个小 W 买了个啥啊？买了个啥？走，带你看一看。前中网大标5个多 W， 而且还送了一个小标。后尾门大标5个多 W， 轮毂标5个多 W， 方向盘大标5个多 W， 厉害吧？那你这才20多个 W， 还有几个 W 的？还有这个小 W 就是发动机还有车架子呀。确实，尹队长会选车呀，你这不行呐。我这车全是高科技，你懂啥？你的车能跑多快啊？你那车最多跑190多码吧，我这个车最高可以跑230多码。我那4驱的呀。管那几驱不几驱呢，反正能跑就行了嘛。我那个独立悬架。管那什么架不架呢，只要不散架就好了。而且你那车侧方位停车还要倒车入库，只能你自己吧，我这可是全自动的。来，带你上来感受一下。来，就买个标啊！这嘚瑟啥呀？哟，漂不漂亮？经典的蓝色。可以换颜色吗？你好，奔驰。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我喜欢紫色。好的，我来改变氛围照明颜色。马上变成紫色了。哎呦，分段式全景大天窗啊！快上来，带你感受一下，带你飙。徐队长，你觉得这车隔音咋样？这隔音呢？现在你看算是一个高峰期吧，车还比较多的，大家听一下。这隔音不行呐！我上门的时候就感觉到这车啊，门太轻了。把窗户打开一下。这行车味道好重哦，还是要安静了一些。而且我发现你开这车一蹭一蹭的，都想吐了。我觉得可能是我这个鞋子的底底太厚了。我估计是你现在还不太熟悉这台车，毕竟刚刚买。我自己都要蹭吐了。幸亏把这个自动启停给关了，不然这种情况特别恼火。你再这么冲来，我真遭不住了，我儿子呀！你慢点嘛，你踩得太猛了。他们就没得油了哎。哪儿没得油？看错个了，不是没得油了。这是水温表。那你觉得这胎噪怎么样？这胎噪更明显，就轮胎的声音轻轻松松的传进了车里面。但是它优点还是有的，这两边的 A 柱子就特别细。小七开起来整体就感觉是一个有肌肉的青少年的那种感觉。这个小奔奔的时候就感觉像是一个稍微有力量的女生。这个形容我觉得很到位呀。但是它提速是真的非常快，因为它比小叶轻嘛。内饰还是小奔奔好看，颜值大于一切。你应该是冲着这个买的吧？我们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车隔音效果咋样。我这歌是不是找太好了？我这音质咋又？我感觉这门都在动啊，这感觉没啥隔音啊，听得非常清楚。但它晚上这个里面确实没得说呀。我其实非常的好奇，我们这个车到底是有多高？最下面这个地方大概只有13厘米左右，难道这就是全车最低的地方了吗？那这个通过性也太低太小了吧？现在是空车空载。后面感觉差不多就只有6厘米左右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开它出去旅行的话，虽然只坐2个人，但是我们有很多物资啊，它就会直接压塌吧。也太细了吧！它这悬架是这样的。突然发现关于这个减配，德国品牌的车跟日本品牌的车也有的一拼呀。之前看大众的车减配到多媒体都直接没有了，中间居然直接是一个手机支架。再来看一下这车的发动机舱，怪不得这么响啊，里面连发动机舱的隔音棉都没有，那上面全部都是。听这个声音，林队长现在觉得如何？我本来最开始觉得是个 W 买个标还是挺值的呀，但是经你这么分析一通，就好像真的就只是买了个标啊。所以你现在觉得到底吉普值还是这个奔驰值啊？还是奔驰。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哇，确实。我现在可以推车吗？关于晚上试驾又懵了，车异响咋这么严重啊？
买车前试驾的时候，试驾员不是说因为试驾车开久了才想买，看我们这新车咋就开始响了呀？小伙伴们再听听这爬坡的时候，发动机舱这咯哒咯哒的声音。听着噻。有小伙伴问这车开起来到底怎么样？新车落地到底花了多少？关于这2个问题，感觉现在说也不合适。当然，这台车是完全没有超当时买车的预算。第一，首付款没有超过15万；第二，新车包含所有费用也没有超过30万。不过我们在网上发现了一个规律，就是买什么东西等着报价不少一半，否则腿被骂断的规矩。之前买吉普的时候，网友就问花了多少钱，当时我们就老老实实的回答嘛，首付给了7万，贷款的本金13万，这里就是20万了。当时我们想这样回答没错嘛，还没有说贷款3年的利息加改装的几万块。结果有网友就评论这车10万块钱吧。还有上回买第2台无人机，买的是2S 顶配版加2年的保险，含分期利息花了10300元。我们把订单截图都放出来了，结果还是有评论说这无人机就5000块吧，别吹牛了。所以关于这台车具体花了多少钱，我们都等到以后再说吧。像吉普车3年才拍一个总结视频，毕竟这台车才买到，等体验后再慢慢跟大家分享吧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可以点击关注、转发、评论、订阅哦。